从凌晨就开始准备，结个婚也太辛苦了。没事，毕竟一辈子只有一次嘛。还没到接亲时间呢，你们干什么？今天这么开心的日子，放个炮怎么了？这可是我们对新人的祝福啊！恭喜新娘！新娘都没说话，你一个伴娘事这么多，我们走。我老公说了，那帮兄弟不会乱来的，他可能只是有点兴奋。最好是。新人到喽，快来快来！都给我住手！你们知不知道你是四点新娘起来化妆了？那我们这样一会儿怎么上台呀？这就是我们习俗啊，剪不剪别剪了。行了行了，都少说两句啊。刚才没让你喝吧？哎，这不是嫂子吗？你们又想干嘛？哪有敬酒新娘不喝的道理？怎么看不起我们？把这杯干了，我们就不计较。新娘酒精过敏出了事儿，你们负责吗？吵什么呢？哎，哥们，你咋请的伴娘？我们这么大老远跑过来，让新娘敬个酒不过分吧？真少气，这么多人看着呢，让你喝点怎么了？喝。他不想喝就不喝。说不喝就不喝，这么扫兴。那就只能让新娘做点让人尽兴的事了。哎，做不到，他出了你的气。小姐，要放开他。走开。这样对你了，你还要嫁过去吗？我都三十几岁了，年纪也大了。才三十多，怎么就年纪大了？谁呀、啊？开门！你们再骚扰我们就报警了。报警？结婚就在哪儿，谁管啊？你怎么把他们带进来了？这是我们的婚礼，我们的习俗，关你什么事儿啊？习俗？你们只是借着习俗的名号在骚扰女性而已。你说这是你们的婚礼，我从头到尾都没见你维护过新娘一次。维护？说好听了是我们的婚礼，说难听了是我吃亏才要的他。这婚我不结了。你敢打我？要不是我，谁会要你这种老女人？你不要，我们要啊！看谁要碰他！不碰他，那碰你喽！我看谁敢！你谁呀、啊？别来掺和我家事儿啊！我在新闻见过这个人，好像是什么财团的公子哥。你们这群打着婚礼习俗的幌子耍流氓的，根本不会做人，就该回炉重造，学习一下怎么尊重女性。他自己心甘情愿嫁给我，关你们什么事儿？你这么爱管，彩礼、婚礼、蜜月、亲戚的路程、住宿费，全都给我还回来。可以啊，当然，更不差跟你们打官司的钱。想要，那就来法庭拿。还不快走！好久不见，陆小军。是你。